我取到了。俺老孙啥功名不要，只求回到这花果山中了，过过逍遥日子。上面的天王老子信不过我，我懂。让你小子带些虾兵蟹将过来虚张声势，又想唬我回去做神仙，我也懂。我不懂的是，你他娘的杀我好子好孙！蠢狗，放肆！还不退下！都记好了，他不是只普通猴子，他是有功的猴子，是封过佛位的猴子。这里除了我，没人配与他单挑。猢狲呐，猢狲！我本不想与你这个手下败将再战一场。这样吧，一会儿若是你败了，我带你回天庭，他们留在这里铲平花果山；若是我输了，我定然不会罢休，他们照样铲平花果山。生灵涂炭呢，好歹也同僚一场，是真不想打。要不你现在就跪下认个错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，如何？这么多年了，除了那只猪头，就说你最会扯淡，最能逗老孙开心。杨兄弟，你放心，待会儿我只拔下你额头上那颗眼睛尝尝鲜，其他两颗先给你留着，我让你亲眼看看我是怎么杀光天庭每一条狗的，这里的，上面的，还有刚刚那条黑的，留下点儿，一起上吧。老天一再给你机会，你就算死了。这长生不老的佛位，有多少人求而不得？长生不老，三界六道不就毁在这四个字上？Oh!
性未改，今日谁也救不了。好兄长，你的刀钝了，正好给俺老孙挠个痒。这便是孙悟空的最后一个故事。他一生豪杰，平生最喜自由自在，纵然得了正果金身，却还是受不得天条繁荣，一心想着回来这里与咱共乐天真。谁知他辞了佛位，欢喜欢想，有些人倒是越发放心不下。哎，这块石头啊，在山里住了不知多少时节，我打小听人说齐天大圣的尸身就藏在里面，他乃天禅石猴，
本有不生不灭的大神通，纵然不幸身死，但神魂没有完全消散，而是化为了六件灵物，各自逃遁隐匿世间。这便是大圣六根的传说，可惜数百年来无人亲眼得见。唉，我老了，走不完这四周茫茫之地，但你们之中书籍会有天命所归，将他遗下的灵物一一寻遍，待灵物尽数回归花果山之日，或是大圣复生之时。做妖好，不怕阎王，命不凶。哎，你看，远道福自由。大哥，真是有口福啊！指不定是从哪个山头上滚下来的。这桃倒是识趣儿。好个小猢狲！敢捉弄你爷爷，今日定叫你知道知道厉害！管来多少次，总是改不了这胡闹性子。哎，有只猴子！什么呆？拔根毛来拜一拜。哎，等等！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，在此。候你多时。
相，真相。再往前走，就是观音禅院，当年也是香火鼎盛，只可惜那场大火哟。后来呀，这禅院又被重建了，可人心若是烧没了，修好一座破庙又有什么用呢？你不记得此地，此地却是有些东西惦记着你，来者不善，小猴子自求多福。
โอ้ยคนเทพมันเทพจริงๆอืมแวบมาดูเฉยนอนปวดหลังอยู่เนี่ยเหี้ยคนเหนื่อยโอ้ดูไม่ทันชนะหลวงพ่อไปแล้วนี่ว่าทำไมของมันมาครบอ่ะนิวเกมพัทอ่ะเริ่มเล่นใหม่ไปเลยจะชาเลนจ์เลยล่ะก็ไม่ต้องใส่เลยเลยถ้าจะชาเลนจ์โนดาเมจเลย身前的这么往前硬躺，只怕得吃大苦头。我去把你变为一只金蝉，你可顺着前面的火光探一探这山中的虚实。小庙还有诸多神奇妙用。日后自会明白。
แรงวะโอ้ไม่โน้ตบอกเสียงเกมมันเปิดแต่เสียงคุยดังขึ้นมามันมันดูแค่เฉยๆดีกว่าสิทู不如放下棍棒也同我学点佛法你这猴啊，玩性不改，这下不妙，都知道你闯进来了。这钟声洪亮清朗，惊动了这儿的妖精，再往前走可要万万小心。
自称灵虚子，以你现在的道行，糟了，小子快逃，还来得及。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翻个底儿朝天，那黑风怪赏了灵虚子一颗金丹，若是寻到此物，就算没白来一遭。Thank you.
久在樊笼里，复得返自然。路上可曾见到那些无主的孤魂？灵运不散，浮于空中。唉，可惜你的葫芦不中用，我这葫芦又认主。哎呀，别！哎，我有一法，可超度孤魂，归权返真，与你必有帮助。有有有。这才像样，不能装天，却可渡人。荡去痴念，早入轮回。ของครบนี่เล่นง่ายจริงๆพร้อมไปหมดพี่โน้ตเอาให้เป็นคอมโบแบบนี้บ้างสิคืนนี้จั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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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เลยอ่ะ今日死在你手，帮我带句话给师父。肉眼凡夫求而不得神仙苦，半荣半枯，几人知是长生？钟响之后，后山传来的怨气似乎更重了一些。
算了算了，你想那么多做甚？现在山里大大小小的妖精都知道你闯进来了，干脆一鼓作气。用来泡脚，倒是亲热解毒的佳品。来来来，小老弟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瞧瞧瞧，你这模样。多半也是花果山来的猴子，我见得多了，论辈分。祖宗，不算了，谁让我？放心放心，何德之帅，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。小师父，天色已晚，你来我这修身之地大开杀戒，到底是何居心呢？Thank you.
听命于那熊皮，守着后山要道，知君命不好，同病一同忧。观音禅院是烧没了，可那长老的冤魂没有散，贪根不拔，枯树常在。你真正想要的东西忘了最好。ฝนตกไปเก็บผ้าในท้องนี้可都知旁人念念不忘的也是ไปเก็บผ้ามาฝนตกของที่那黑风怪回来后山里便立起了三口红钟不许旁人靠近。在黑洞的三口中，与当年的火烧禅院有关。封锁也不像假话，你猴子可暗自留心。有都有。三口红钟终于响了，徒儿们，又有外面的老爷们过来了，给我带新宝贝了。我看不见样貌，但我能闻到那股骚味儿。你回来了，定是你把那袈裟藏起来了，快还给我！Oh!
รีบไปหน่อยซอมบี้พวกนี้ไปหาแล้วก็หิวได้เยอะแล้วเกินรู้สึกหิวเลยไปทำกับข้าวกินกันว่ะThank you.
路呢。错太错了。ฟ้าร้องโคตรดังเย็นนี้รถติดอีกแน่พี่โน้ตรีบกลับเถอะตอนแกขี่มอเตอร์ไซค์มามั้ง建了观音禅院，规模比之前的更大，那些葬身火海的僧众化为孤魂野鬼，在这黑风山间游荡，是我亲手将他们超度，我甚至把那些经书残卷一一复原。但我知道总有一天你还是会找上门来。我从遁迹之法也敢惊呼心动，你的铜头铁脑呢？好好的财源全被你毁了。
认识，有种跟我来山顶会会。巨型散气之术看着花里胡哨，实则不难掌握。这黑风怪学艺不精，去了趟南海也不见长进。他刚才的几番变化遗留了不少元气在此，正好小老儿收些来用。散气无痕无迹，里面门道大得很，自己慢慢领悟吧。阁下一看就不是这里的妖怪，莫非也是来拜那黑风大王的？听我一言，这黑熊外强中干，靠不住的，你还是趁早离了此处才好。起死复生，金银财宝都是唬人的，那些个小妖都被骗了。黑风怪好弄把戏，嘴上修真养性，肚里贪婪气息，我所求之事不敢托付。虽不知阁下为何来此，但定要多加小心。我此刻心急如焚，需即刻启程，就此别过。虽不知阁下为何来，我此刻心急。
家伙曾经对我说，眼不见心不乱，寻常修为，入一切相，破一切相，方得自在。可是他自己看到那些东西后，不也疯了吗？小圣，饶我这一次。
次，我自当回到南海负荆请罪，重戴金箍，从此不再离开布陀半步。别听他掰扯，小猴子，赶紧先把大圣的遗物取回来看看。百卷轻，千般缘，色与空，弹指间。轮回路，若万次劫，求不得，闭上眼。一生功名忙如烟，浮沉落花断不绝。究竟寻常事，有情书不愿。放不下一件衣裳，若不披上这件衣裳，众生又怎知我尘缘已断，金海尽干。千重水，万重山，过了黑风第一关，红钟响，狼蛇藏，烈火熊熊，双目盲，小妖打得费劲，
大怪更是仓皇，如此笨拙痴蠢，如何见得真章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黄雀是谁？我看不到。蝉与螳螂，呵呵，倒是遍地乱跑。好好的守山大神不做，又跑回黑风山做长生的美梦。可惜空有贼心，却无贼胆，骗得了小妖，骗不过自己。他的命自戴上禁锢之时便已注定。要说地上什么神仙最多，那便是土地了。官职虽小，人间的事却无所不晓，可别怠慢喽。谁知他们背后又是哪位高人？那和尚乃金蝉子转生，是西方如来佛祖座下第二个徒弟，因听经不专，轻慢佛法，被如来贬落凡尘。夜被火烧是他取经之路的第十一难，后面还有七十难呢。一介凡夫，270岁还不知足，偏要图那一件袈裟，参禅百年不敌贪心一瞬，到头来成了个孤魂野鬼，可悲，可悲。